会是儿子，不会是女吗？你也知道，我老公他就是比较属于现代型，对，然后吊儿郎当型。未来我们在教育这个上面的话，我希望他多多出外景。卓君泽挺七月度，虎妈准备上线，希望威廉多出外景。现在怀孕几个月？我现在怀孕，怀孕就傻了，对不对？怎么会这样呢？好棒。24周又3天。体育主播卓君泽肚肚里的小百香果已经7个月了。去年4月，他跟威廉宣布结婚喜讯，不过做人之路崎岖到哭，因为呢，当初胚胎小到超音波照不到，一度被医生判定为子宫外孕，好在最后指数正常，小百香果是健康的模范宝宝哦。感觉心跳起蛮强大的。先生，你怎么在哭？除了哭之外，我也有点伤心。因为我原本还在我一抱怨说，虽然我们儿子还没有生出来了，但别人的母亲节好像都过得还不错。murmur 一下，回到家之后，他就说，哎，猪，你看那个门头是什么？好大一个包裹，你要不要去拆开？他就送我一份大礼，就是我不经意说的说，哇，这个戴森吹风机吹得好像很漂亮，然后就送我戴森吹风机，而且上面有名字，我真的是又惊又喜啊！我送到心坎里的礼物，这个男人很会。对啊。我在孕初期的时候，真的就是只能接受那种白色的东西。素啊，贵跟就是萝卜糕跟贵有关的，我都要吃，而且是白色的那一种，甚至是就是白吐司、白馒头。前期还有就是比较严重就是胀气的部分，我就觉得我一直很像走在路上的河豚。然后到后期，他就觉得说，哇，听到我放屁的声音，他觉得很刺耳。你现在体重有增加？我现在增加2公斤，我现在62.6，你原本就不轻了，真的看不出来，真的看不出来。那你情绪有特别的大起大落？就一开始的时候有，因为我会觉得说，天哪，为什么莫名其妙我就遇到这种小事情，我就好像马景涛似的崩溃。比方说，我们在玩游戏，跟他玩了3次，连输3把之后就崩溃，就大哭，我怎么变这么笨？我怎么连你都赢不了？是连你都赢不了？不要。不要！不要！会有点忧郁吗？后来好很多了。一开始的时候，我其实会觉得说，我怀孕了之后有很多不方便的地方，比方说，应该没有人会想要找孕妇来去做主持工作。我有跟他分享这一点，他就很努力的在鼓励我说，你现在是很厉害，就棒棒100分什么的。他说你现在是为这个家付出。我说可惜我没有收入，没有赚钱，我现在觉得很惭愧。他说没事啊，我现在可以赚给你花，我赚钱就是为了要给你花的，不是吗？那你们教育方式到时候谁给你安排？看出来我这么黑了吧？不管是女儿或是儿子，不会是女吗？你也知道我老公他就是比较属于现代型，对，然后吊儿郎当型。未来我们在教育这个上面的话，我希望他多多出外景。不在家，我就可以调教好。当他可以跟我互动的时候，我会告诉他一个观念，说我们在做任何事情的前提考量之下，就是不要造成别人的困扰。大家应该会觉得说，我哥应该很辛苦。对，就是一个黑一个白，一个白的猫听谁的呢？对，他就是要听我的。因为我觉得小孩子其实很聪明，他们遇到有一些问题跟难题需要解决的时候，他都还是会找比较聪明。